俄罗斯和中国星期六再度否决联合国安理会有关叙利亚问题的决议。这项决议谴责叙利亚总统巴沙尔·阿萨德对本国人民将近一年的镇压，并呼吁阿萨德下台。另外，13个安理会成员国都投了支持票。安理会秘书长潘基文谴责没有通过这个决议，他说安理会失去了一次帮助结束这场危机的一致行动的机会。投票结束后，美国常驻联合国代表赖斯表达了华盛顿对俄罗斯和中国的失望。俄罗斯为自己的决定辩护说，安理会成员国呼吁改变政权，这破坏了政治解决叙利亚危机的机会。埃及抗议者和警察星期六连续第四天在首都开罗发生冲突，安全人员试图阻止抗议者进入首都的政府机构。抗议者要求执政的军事委员会将权力移交给文官政府。有关官员说，自从星期四发生暴力冲突以来，已经有至少12人死亡，2500人受伤。暴力冲突的起因是埃及安全部队在星期三塞德港的一次足球赛后没有制止骚乱和踩踏事件，那次事件导致74人死亡。星期六，开罗警方向示威者发射催泪瓦斯和小号铅弹，当时示威者围聚在重兵把守的内政部大楼前，高呼口号和投掷石块，街对面的税务部大楼燃起大火，救护车和志愿者从堆满碎石的街道上抬走在冲突中受伤的人。阿富汗官员说，星期天一枚汽车炸弹在坎大哈一个警察局外面爆炸，造成5名警察和2名平民死亡。这次炸弹袭击还造成19人受伤，包括10名平民。到目前为止，还没有人宣称对这起爆炸负责。在发生这次爆炸的一天前，驻阿富汗美军指挥官艾伦将军敦促塔利班停止杀害无辜的男女和儿童。艾伦将军的这番话是对联合国的一份新报告做出的反应。报告说，阿富汗2011年有3021名平民被打死。联合国的这份报告说，2011年阿富汗平民死亡人数连续第5年增加，比2010年增加了8%。前美国马萨诸塞州州长罗姆尼星期六轻松赢得内华达州共和党党团选举，稳定了他作为共和党候选人在今年11月的总统大选中挑战奥巴马的领先地位。他在获胜讲演中迅速瞄准了奥巴马总统，指责他在内华达州经济下滑最严重的关头背弃内华达。不到一个星期前，罗姆尼刚刚在佛罗里达州的党内初选中获得大胜。在内华达州，罗姆尼赢得了40%以上的选票，以2位数的优势超出距离他最近的对手前国会众议院议长金里奇。金里奇星期六晚间坚决表示，一定会竞选到今年晚些时候的共和党大会为止。严冬天气继续在很多东欧国家肆虐，导致航空和公路交通中断，天然气供应紧张。乌克兰是受到严寒天气影响最大的国家，地达摄氏-32度的气温导致至少122人死亡。基辅一个救援小组的负责人海兹说，很多死者是基辅的无家可归者。巴尔干地区也遭遇降雪和极低气温，很多人被困在家中或车里，据报道已经有6人死亡。波斯尼亚黑塞哥维纳政府星期六宣布进入紧急状态。在很少降雪的克罗地亚部分沿海地区，当局已经部署军队救援被困的居民。以上是这一节的国际新闻，接下来请继续收看海峡论坛。